有资本，我还在国内有经验，但是你要结合越南的实际。你的出海是因为这个原因？对。欢迎大家收看麒麟会友的栏目。麒麟会友是越南麒麟资本打造的一个关于投资越南的高端对话栏目。栏目邀请在越南的各行各业的专家以及企业家，为大家分享投资越南的专业洞察，以及在越南创业的酸甜苦辣，让各位观众通过我们的节目了解投资越南的行业趋势，在投资过程中少走弯路。今天我们邀请的嘉宾是武建荣先生。好，那请您先简单的给我们朋友们介绍一下您的基本情况和您做的行业。王总好，还有线上的王总的铁粉们好。我是来自松资股份，从2015年开始经营越南市场。松资股份是中国唯一一家就是说汽车空调上市的企业。2010年我们在深圳上市，目前我们在全球有21家工厂，然后我们的市场占有率，尤其是巴士这一块的空调，我们从2003年开始，市场占有率一直就是第一名。再说到越南市场，我是从2018年开始，将中国的成熟的电动空调产品和 VinFast 同平台开发。目前我们在越南所有的电动巴士的空调都是我很荣幸由我们来提供。目前市场的反馈很好，希望以后大家在越南市场更多的关注我们，支持我们，我们会更加努力。非常好。所有的巴士的空调，越南的电动巴士的空调都是您家的？都是我的。可以，牛。那说明我们今天坐在一起是对的。谢谢，我很荣幸，很荣幸。好，卢总，那我们就聊一些具体的事儿。比如说，在越南呢，我也是15年来的越南。那越南有个什么特点呢？到这之后就是路上全是摩托车。那我一直定义越南是一个摩托车的王国。对，是一个摩托车的王国。但是在近几年，也就2-3年的时间吧，我们看到的、感受到的，就是新能源汽车方面发展的非常迅速。那我看到的是一方面，另一方面也听到一些说法，大家有的说呢，这个行业很好，有的说呢，推进的很困难。那您作为这个行业内的这种业内人士，您觉得现在越南的新能源汽车这个行业是在什么样的一个状态？我也想听您的给我分享一下。好，很好的问题。为了让大家更了解这个背景情况，我给大家说一些数据。就是说 VinFast 2018年在巴黎汽车展推出了2款新车的时候，那时候越南每1000人的就是拥有汽车辆只有23台。在短短的5年之后，就是2023年，就去年，我们这个已经达到每1000人63台。根据西方工业国家的成熟的那经验，就是人均 GDP 达到3000美金以后是开启汽车消费的时代。所以 VinFast 就是抓住了这个时间点，然后进入汽车领域。那时候根据新加坡媒体的报道，那时候我们越南的人均 GDP 也刚刚过3000美金。然后根据最近的不完全的统计的数字，现在这个数字已经到了5000美金。虽然越南这个汽车的消费发展很迅猛，但是呢，它和周边的国家相比来讲，你像泰国，每1000人拥有汽车的数量是在280台。马来西亚每1000人拥有汽车辆是在440台。目前每1000人的那个拥有的汽车数量230台。所以比较这个数字来看，越南的汽车消费增长的空间是非常巨大的。我看哈
2021年还是2022年，这个我记得不太准啊。Mandem 推就是在美国车展上宣布全面进军那个电动汽车市场，所以它是全球第一家从燃油车的制造厂家全面拥抱电动汽车的第一个厂家。根据就是说，电动车在越南是起步比较晚，但是发展的势头很迅猛。你比如说刚刚我们提到的送给女朋友的第一台车 VF3， 以前可能交货期顶多1个月到1个半月可以拿到。昨天我到 VinFast 的总部去，现在需要忠实的粉丝需要6个月才能拿到他的车，所以可能赶 Christmas 或者是春节开到新车还是需要有一点耐心，还需要多等一下，可能等到情人节的时候正合适。不知道你大致介绍一下这个小车的情况它小车呢，今年它预计的销售的目标是8万台。就是我这几天在街道上看到那个很酷的一个外形，昨天好像是国内的一个哪个厂商也出了一个新车嘛，就是也很酷嘛，大概10多万人民币就有了。就是我感觉那个车型外观好像还有点相似啊，有那感觉啊，但是国内那个 iCar 那个好像更酷一些。对，那越南这个新发的这个小车感觉更偏温柔一些那种感觉，对吧？是。国内的硬朗一些，就是大致好像就都是这个方向啊。是，因为它是属于 A0级的车，A0级的，对，大家第一次人生的第一辆车，尤其是给女朋友或者女神准备的车啊。你准备了几辆？我目前这个等到情人节那天我再给你讲。你不用给我讲。我一直也在推测啊，这个电动车就是或者新能源车在越南如果想大的发展，其实有一个就是续航里程的问题。因为什么？就是我了解的以河内、胡志明为主的这些大城市有个什么特点呢？很多人呢，他的家在周边的城市或者周边的省市，那他每个周末呢，比如说周五下午，大堵车，出城方向大堵车，是摩托车、汽车挤作一团。那周日晚上呢，又挤作一团要回城，对吧？那这个时候有个什么问题啊？就是摩托车的续航，我可能要达到100-200公里，方便我回家，这是它的辐射范围嘛。对。那电动车呢？我们中国其实现在我们有很多人，包括我自己，我一直没买电动车，我觉得这种充电的焦虑对我来说是压力特别大的，我不敢。我觉得万一在路上趴窝了，那越南呢？我们还没聊到这个充电桩啊。越南充电桩或者充电这方面，配套肯定是还没有中国现在做得好。是。那我现在如果买个电动车，我要回家跑上150公里，万一中间因为堵车你又没法控制这个耗电的情况，对吧？趴窝了怎么办？就是这种焦虑，我觉得是可能对于大家习惯于骑摩托车跑100多公里回家的人来说，是个最大的忧虑吧。那是不是意味着大家这城市的人买这个更合适？那家在周边的还要继续骑摩托车呢？对，王总说的很对，就是这个电池的续航里程，一直是电动车发展的瓶颈或者是痛点。但是呢，现在随着这个电池技术和电池热管理技术的发展，这个电池的续航里程是越来越长的。像这个 VF3， 它的续航里程可以达到300公里，至少在200公里。所以在室内跑，就像完全是没有问题的。如果你刚才说的，如果他的家乡不在河内，他在下边的城市，那它有续航里程更高的电池。最低的它可以达到500公里，到好一点的可以达到800公里。对。其实这个也不光是河内、胡志明，咱们中国北上广深也是嘛。其实很多人都是来自于各个周边的省市，一放假都要回家，对吧？是。只不过像这里边就是大家周末都要骑摩托车回家了。是。这可能是我的一个担心嘛。现在如果要是回家，比如说要像中国的高速公路网，比较健全发达的话，就是说它在高速公路以前的加油站，它也完全就可以改造成那个充电站。对，有很多的方式来解决续航焦虑的问题。我还再简单说一下，就是咱们越南这个充电桩的一个情况。好，对。目前就是 VinFast 在这个充电方面投入巨大。目前它在全国60几个省嘛，它已经拥有了15万个充电桩。我们楼下它已经铺满了。对，所以一般的情况下，只要你买了 VinFast 的车啊，它是可以解决你这个
续航里程焦虑的问题，这是没有问题的。感觉您在给 VinFast 代言呢。这是我们这个行业通常的做法，因为他做得好，范老板啊，他是有决心做这个事情。越南首富，他要不做，这一做就是大手笔嘛，做整个打造整个生态。我们国内也是电动车也是这么一步步来的。对，对。卢总，那我们聊的前面是简单的它的一个状况。作为行业内的这种人士呢，您汽车这个行业，在越南的一个政策环境，还有一个可以叫自然环境吧，什么样的情况？就是反正我看到的就是电动车在摩托车流中慢慢的往前挪，对吧？那它的政策环境的支持和这种基础的环境的支持是什么样的？刚才也说到了，这是一个重投入的一个行业。如果基础的支持不到位，然后政策支持又不到位的话，那这个行业发展是比较肯定是困难的。对，这方面我没有做过过多的了解。那今天就正好遇到你可以给我们分享一下。对，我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越南政府对这个汽车的电动化非常的重视。对。目前已经制定了，就是2025年，就是公共交通，就是要以前全部的燃油车，如果要换新车，必须100%电动化，这已经是明确的目标，并且给予相关的财政基础设施的搭建方面的支持，并且越南还得到了就是 COP26，就是那个全球气候组织的支持，比如说像电动巴士，它就得到了就是说。相关国际组织的那个资金资助，你像电动巴士，据不完全的统计，就是说它从国外获得的融资已经超过1亿美元，所以它是有足够的那个政策来支持这个汽车电动化的趋势。首先就是要改进公共交通，大家绿色出行的需要。卢总，前面您也说到了，就是越南政策方面的支持也是不错的。具体的措施提供的支持有哪些细节，能不能说一下？就是您了解的就是给我们做一些介绍。然后这些支持是不是也真正的吸引到了外国的投资？刚才您说的可能有1亿美元左右。1亿美元呢，可能我们如果是以个人身份去听，它可能还是不小的。但是放到这个大行业里边，它的能影响度有多高？它这个1亿美金是仅是它一个细分的一个产品，就是巴士就是一个巴士所以电动巴士这一个，这是举一个例子。你看其他的，它还会获得其他的更多的融资，并且去年它 VinFast 已经在美国上市了，对，所以它资本只要这个产品或者是方向是对的，它获得融资是应该会越来越多的。对，你比如说在政策它是国内外国内国际一个配套的支持。你比如说电动巴士，你这个公共交通的补贴对，你还有各方面的配套基础设施的支持，它都是国家是优先去考虑的。电动巴士是他们一个标杆的一个示范性的项目，一些国外的一些国际机构或者是环保组织方面，每回来他们都是做这个电动巴士出行，通过亲身的实践来推动越南这个绿色出行的快速发展。前面说到一个话题，就说到这个 VinFast。这个话题呢，因为我们这个行业也在跟踪嘛。上市之后，我们也看到它股价迅速蹿升。然后走了一个很高的过山车回来了。后来我们去搜索这种信息，然后包括网上的评论呢，基本上一个口径，大家说，VinFast 是一个，它的配件全是进口的。那我一直在想，那我如果是向投资者推荐的话，那我越南人民自豪的，那就它的核心竞争力或者核心的技术，有没有在哪里？这个您了解的有哪些信息？比如说像电动车的，上半场可能就是电池的续航里程，对，下半场可能就是 AI， 就是ADAS，自动驾驶。由于越南汽车工业起步比较晚，它的基础比较薄弱，可能在硬件方面它需要全球汽车供应链的支持，但是在软件方面，VinFast早就有布局了。
它有自己的研究院，有自己研发团队。你像阿达斯，它在目前的水平还是可以的，就是它已经有了这方面的研究团队。对，而且可能还不错。目前对，确实我对它了解的比较少。那以后我们在看VinFast 的时候，就不能简单的看它是一个组装厂了，对吧？它已经不是一个简单的组装厂了。对，因为可能不管哪个品牌都是它的除了设计之外，那它可能要请人代工做一些这个零配件呢，包括轮胎啊、轮毂啊，这些可能都是别人给代工的。对，那它的核心技术包括中国现在可能也是自动驾驶的啊，还有这个AI 方面的。对，或者包括您说的热能管理啊，这些可能都涉及到它的，都是它成为它核心技术的一个方面。对，这些成长起来，其实我们。包括网友们评论说，哎，那这个车那就是一个电动玩具嘛。它本身也就是个电动玩具，只不过把4个轮胎上了一个大电脑。没错。然后呢，就是如何把这些智能化的东西配套进去，它就变成一个高级玩具了。是。那将来我觉得这个也没什么不可以的。说我开个电动车在路上走，它也没问题。对，它是安全，智能，对。导航清晰准确，那就 OK 了嘛。对，然后续航里程足够远，对，这是将来就是我们的一个玩具。是没错。那可能也是我们这个很多这个节目里边大家不敢说的，咱俩说了是吧？将来我都要开一个高级的玩具车在高速上跑。以后就不需要开了。我觉得阿达斯发展到 L4的水准，就无人驾驶。以后如果你要投资的话，驾校的股票你千万不要投资，因为这个是要被淘汰的。以后就没有驾校，不需要学了，不需要驾照，也不需要那个驾校来给你培训的，所以这个绝对是一个夕阳的行业，驾校啊，驾校夕阳行业如果蓝翔还要搞这个，就走错路了，肯定是路会越走越窄。对，那朋友们记住啊，开驾校的不要开了。确实是我喜欢看科幻电影，对，特别那个欧美的科幻电影是，但是有个风险来了，科幻电影里边特工本来坐在后边正在他在那打电脑打字，突然汽车被人远程控制了，咔就撞了。那这种我们就可能聊得远了一下，像这种如何规避这种风险呢？那很多人不愿意买，就是说失控，对吧？万一厂商的后台的哪个人烦我了，他直接指挥车咔就撞上去了。你说到这个问题，就是自动驾驶它达到 L3 以上的水平以后，它就是说这个安全的风险它都完全去考虑到了，并且自动驾驶啊，它是一个好的合格的司机，他不会去超速，不会去变道所以他更规矩，更遵守交通规则，他不会有酒驾的问题，不会有酒驾的问题，并且这些都是这个阿达斯的那个级别越高的话，它就是说后边的安全水平会越来越高。通过大数据，对，然后把所有的风险点它都给你，就做一个风险管理了，就是说控制到很安全的水平啊。卢总啊，那我们都是来自中国啊，那就是从中国新能源汽车的发展历程看，这个新能源汽车呢，它要发展的好，就是涉及到非常多的领域，对吧？那从越南来说，现在起步的相对晚一些那就是外国投资者，包括中国投资者到越南呢，肯定也要刚才说的，可能瞄准一个细分的行业，不可能大而全都来做，对吧？对，肯定瞄准一些细分的行业。我也非常想了解，就是当前越南的新能源汽车市场，是否存在没有开发或者开发的不足的这种领域？为我们投资者，就是外国投资者提供这种机会。他可能就是说，目前啊，电动汽车行业还是对越南来讲还是比较新的，相关的基础配套的设施，虽然VinFast它投入重金，已经在全国布点，但是它这个数量上、方便性上还是需要继续。我接触了很多朋友啊，因为很多朋友来越南也想来摸摸老王，然后来摸我的时候就咨询，他其实不是来咨询我的，他只是来看看我，然后告知我他要做什么事儿，说王总，我要做共享充电桩，我说共享充电桩好做吗？他们说好做，我调研完了，我说
按我的认识，第一个，刚才VinFast的布局非常广，比如说楼下这么的，他自己的自有的，你不可能设计进去。对。第二个就是我们说的加油站的改造，越南的加油站偏小啊，是很多地方就是它的地面很小，你想扩张那个充电桩很难，对吧？那还有一个重要的，你要在那建共享充电桩，它的利益啊各方面都是问题。对，所以我说不好做，但是我不知道后来起来没有啊？就是比如说这种类似的共享充电桩啊，还有其他的，你可以给我们具体聊一聊。好，因为什么这个充电桩啊，大家一直比较关心这个问题呢？因为充电桩它不仅仅是关系到这个场地的问题，因为它分为快充和慢充，它都是高压的。对，它涉及到消防，涉及到你这个配电，还有涉及到你其他的那个周围的安全，所以它需要一个系统的解决方案，对，还有国家的政策的支持到位，对，这方面中国应该有比较成熟的经验，因为我们都 tested and proved，应该是只要大家坚持下来，还是完全可以突破这个瓶颈。对，它不是一个就是说不可以解决的问题，它解决是需要一个时间的问题。那你觉得，如果今天正来个朋友坐这说，陆总，我要在越南做共享充电桩，你觉得怎么样？你给他的回答是什么？它这个市场前景是，如果电动车消费时代的到来，它这个市场的需求是肯定是刚需的，但是你要找对了人，找对了合作的伙伴，你才可以把这个项目落地。才能不是说，我有这个产品，我有资本，我还在国内有经验，但是你要结合越南的实际，过来越南，首先你要找一个合适的合作伙伴，否则这个路还不一定是顺利的。对，其实产品，只是一个媒介，最终呢是找对人，做正确事要正确的做事，对，这是比较关键的。对，那另外一个细分行业，比如说，电池的回收，这个在国内已经开始有了，在越南有吗？或者说它这个将来是不是个机会呢？对，电池回收也是，因为它现在那个电池啊，可以做到90%以上的回收，这样对环境的负担就比较小了嘛，所以这个也是我之前也接触到一些国内的朋友，也包括 VinFast， 他也在布局这个方面，电池的回收。你比如说他在合进的那个 WinEnergy， 他有从事这方面的研究和早期的市场布局，他也在做这个事情。只是现在他的车大部分都是新车，它电池还没有到回收这个时间点。卢总，前面我们也说到了一部分，比如说这个市场的认知的问题。对于新能源汽车这个行业，它如果要有大的发展呢，肯定还要得到消费者的认同，对吧？对。那我们从所谓的就是需求端来看，那越南消费者对新能源汽车的兴趣以及它的购买力，这两个方面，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阶段？按照你的认识可能之前特斯拉刚才做电动车的时候，属于第一个吃螃蟹的嘛，对，所以它的成本它是比较高的。一般呢，它是按照那个跑车的那个产品定位来做，是一般普通的消费者是很难承受的，所以它要跑量就比较难。现在随着这个生产规模，还有那个电池整个供应链降本的效率更高，然后就是电动车和燃油车的这个价差是越来越小，所以现在你像 A0 级的车、A 级的车，这些是普通的消费者可以承受得了的，尤其是比如说可能整车方面我不太了解，但是整车里边的汽车空调，我们根据我们国内的那个数据是电动车是后来居上，是占到了市场渗透率是越来越高。以前可能我们只是一个10%都不到，现在基本上新车我们可以达到50%到60%，但这个趋势还是会涨，还是会继续加速，所以未来的电动车由于各方面的那个痛点，技术瓶颈的突破，使用成本的降低，配套设施的完善，所以电动汽车时代的到来不再是梦，就像当年的那个 Apple 智能手机取代诺基亚一样，我们认为是不可逆的这个趋势。
那购买力前面您说了，就是人均 GDP 超过$3000之后，进入汽车消费时代。对，进入汽车消费时代。从去年应该是越南人均应该$4200多，已经到了这个时候。今年有望能达到5000，应该可以达到5000啊。你比我的专业人士预测还要更厉害。因为好多越南实际它的收入更高，好多地下经济。对，我们上一期有嘉宾也在说嘛，其实不一定讲老百姓啊，就是贫富差距还是比较大的，有一部分骂力特别多，那你这个也没办法，他可能他的消费啊或者对这方面的认知应该更好一些。是。卢总，那我们说了半天，其实也是为了让更多的外国投资者，特别是中国投资者更了解越南的新能源汽车这个行业。那对于他们来说呢，他们如果来越南投资，可能一方面有两种，一种是来这儿比如说投资建厂，或者说加入进来，比如说比亚迪，对吧？把这个产业转移进来。另外一种呢是纯粹的投资者，对吧？找到越南的某个新能源行业的某个细分的赛道过来进行资本的投资。对。那对于这两种来说，他们的到越南投资的主要风险可能存在哪些方面？它主要的风险，相对于来中国市场来讲啊，越南的这个本土的那个消费能力只相当于咱们一个省，这个整体的消费能力还是比较规模还是比较小的。但是未来它也有出路，随着中美贸易战这个国际环境，那个供应链的，所以它未来的方向，如果要出口这个市场打开的话，就是说有很好的发展前景。发展前景好，发展潜力巨大。风险在哪里？风险就是说，你做这个行业，你不能搞短期操作，不能是你要坚持做长期，因为这是一个高门槛的一个行业。对，明白。那就是根据前面说的，也包括这几天我们来这儿的嘉宾互动的时候也提到这一个，就是我们到越南来经商也好，投资也好，要长线，不要短线。对，就是我们要不要做过江龙，在这儿，我可能直接就在这想，我要8年、10年，甚至更长时间在这待下去。对，那这个布局，因为本身这个是更厉害的重投资。对，你可能不是2年、3年能够回收得了的。是。那你要长线来投资，这是一个很重的点。另外一个呢，就刚才说到，就是您提到的，要在这儿找到合适的合作伙伴。对，这样的话你的风险就降低了。对，不论你在海外或在中国多牛，你到这儿还要和当地结合起来。对，就我们说的本地化。对，本地化就是你能融入到本地，没错。否则你浮在上面，你天天着我们傲慢的心态看待越南，老觉得我比这儿强，你落不了地，赚不了钱，你傲慢也没用啊。没错，对吧？对。所以这两点，我觉得是大家，你如果找不到优秀的合作伙伴，如果你没有一个长期的打算，这就是一个最大的风险。如果这2点做到了，可能相对来说风险已经降低了。对，就像当年巴菲特投资比亚迪一样，当年比亚迪，可能是十年前，马斯克看不上的一个牌子，但是那时候巴菲特就选择投资。对，现在看来啊，他是坚持长期，绝对是正确的。对。卢总，那作为行业的资深人士呢，我想，我们面对镜头您也对，希望进入越南，或者说，正在进入越南做新能源汽车市场投资的外国投资者，特别是咱们中国投资者，您能不能给一些建议？你思考一下，别急着说完就是想想，给他们一些建议，或者说也给他们提供一些策略。你到这儿，不管是产业转移出来，还是你到这儿做投资的，这个应该注意什么，或者应该怎么做？您是行业专家，我这边我就不能乱，我只能说投资可能我说一点，但是具体到这个新能源行业，我觉得这个我还是不能乱说，还是请您说。王总之前在一个很有名的纪录片里边提到了一个时光机的理论啊。所以中国，起步的比较早，走的比较早。我们在中国好的方式、成功的经验，其实在这里完全可以复制的，重来一遍。刚才我们也谈到了，如果国外的投资者进入越南，这个市场不是说
你所谓的降维打击就能解决问题了。你要拿就要全力以赴，拿最好的产品，就像我们给 Win8产品，我们都是拿最好的最新的一代的产品，你才在这里边，在这个市场，因为这是一个充分竞争的一个市场，所以你才能在这里才能得到持续的发展。还有就是说前景很好，方向是对的，但是做正确的事，也要正确的做事，这方式方法要对，要找对人，要你的产品定位、市场策略，都要正确，需要审慎，才能取持久的成功，才能赚得更多的钱，获得更多的幸福感，对，我就说这么多，谢谢大家啊。对，卢总说话比较实在啊，不像我说话比较飘。卢总这些建议或者想法，包括结合前面的大家到这儿要长久啊，要踏实呀，或者要有合作伙伴呢，都是结合在一起，其实对大家就是一个非常全面的建议。好，今天我们聊了越南的新能源汽车行业。也有幸请到了卢总讲的，我觉得也特别全面啊。做一个资深的行业专家，其实了解比我要多很多。大家如果将来想来越南做这个新能源行业相关的工作的话，或者投资也好，建厂也好，你们有需求，我觉得将来可以联系卢总做一些更深入的交流。今天我觉得他的脑子里边货也还非常多，我们时间没那么多，然后今天聊天的话题相对还是有限，大家如果有想了解的将来可以到越南来找卢总，这个做更深入的面对面的交流。谢谢大家，今天的交流非常的愉快，通过和王总很荣幸做到这里，可能我有些的想法还有一些数据可能准备的不正确或者是不完整的地方，希望以后大家在线下多多交流，我们共同进步，共同发展。谢谢大家。好的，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麒麟会友节目，我们会持续的访问更多的各个行业的专家、各个行业的企业家，给大家分享他们在越南的专业洞察以及他们的酸甜苦辣，让更多的投资者在下一步来越南或者出海其他国家的时候少走弯路。好，感谢大家收看，再见。再见。当面。太棒了。